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7日公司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行政院会决定116年开始全面禁止用喷饲猪，农民有一档的缓冲期，若直接转型用饲料，一只猪补助3600块。基隆自来水的污染已经达翻2间公司，佮查到国光客运的修理厂甲洗车场嘛头排废水，要求停工，检方佮继续侦办。昨透早，新竹县有一个80多岁阿公，甲阿嬷冤家，甲阿嬷抬死，家己打电话去报案，人已经封羁押。来看行政议会今仔正式通过，对民国116年1月7日开始，要禁止用喷饲猪，嘛，互农民有一档的转型缓冲期。那选择一只转型改用饲料，会补助2倍饲料金，一只猪补助3600块。也毋过，桃园饲猪协会是表示讲，伊明仔载会开会讨论，拍算要号召全台湾用喷的饲猪户拒绝再喷。台中5车饲猪场无落实主喷，后果来出现非洲地这第一例，禁台禁喷15天，损失未细。为保这项项，行政院测试正式决定，要全面禁止喷饲猪，分阶段先禁加回喷，明开始开放事业喷，毋过今年用到2016年底到2017年，喷正式退场。朱院长请环境部以及农业部协助地方政府，透过严谨的管控机制，还有科技的工具，确保转型期间使用事业厨余等要符合规范。而厨余养猪要落实蒸煮规定，杜绝猪瘟病毒的威胁。为鼓励喷饲猪户改用饲料，每只猪会补助3600，毋过申请期限到年底，超过期含补助减半，降价1,800。台中市喷饲猪协会表示，已经有3到4成农民无奈决定改用饲料，则被规工提心吊胆。你不管你怎么配合政府，你可能不到1年，我3600可以先入袋为安啊，不用每天担心政策怎么变化啊。毋过喷饲猪户心内也是希望应推动喷集中催猪中心。毋过专家指出，照目前发展这条路也真困难，因为无法度达到规格化，甚至环境表示影响成分。困难重重啊，因为你来源原料没办法统一啊，可能说饲料规格化啊，饲料一定要有规格化嘛。喷饲猪户上届桃园协会不办政策，拢无参详的决定，会号召北中南喷饲猪户初5下晡开会决定是毋是用全国联合股在喷来回应政府。真的是环保尖兵给它处理掉，你知道吗？这边和全省瘫痪在晒啊，全部拢不爱看你啊，不爱再喷啊，全部拢变成清污处理啊。环境部统计甲护甲事业喷每日差不多1314栋，毋过喷饲猪户高算有2000栋。过去因免费处理，即马正式登记，未来应有其餐厅团餐加工厂会增加处理成本，转互消费者。或者是过去偏调，因认为这拢是社会爱看到的代价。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基隆部分地区的自来水受到污染，已经查到正丰仓库，阁有信兴动力2间公司违法排放，会来重罚。嘛查到国光客运的修理厂甲洗车场嘛头排废水，已经要求停工。也毋过11月27日迄天污染的源头，目前是阁还未抓到。基隆市政府嘛表示讲，检方会阁继续侦办。怪手甲大排水沟内底垃圾土挖起来，嘛采集油污、土渣油扫啊，防止流向基隆河。希望赶紧甲8外立方公尺的垃圾土清掉，恢复基隆河的水质。今天还会再做1天的淤泥的清除动作。那淤泥的清理过程当中，我们同步的，因为淤泥在清除的状况下，还是会有一些浮油的产生哈，所以我们同步用我们的吸泥车，把我们上面的浮油做一个吸除。盛兴的这一案哈，那我们现在也是预计在今天会将相关的这个罚单来开出，因为它确实在这些相关的市政上面有污染之余。市府已经查到正丰仓毒，盛兴动力违法污染河川，会甲伊重罚。毋过排除是11月27污染水源的凶手。根据了解，市府调烟花监视器的画面，并无发现到污染的油等重大污染的情形。开始有人讨论监视光线破去。找出来，我们都有进行采访。那当然有一些我们目前怀疑的对象，我们仍然收集证据，然后也报请基隆地检署侦办。针对各界议论，市长贾国良无正面回应，强调已经有掌握一寡对象，请检方侦办。市府嘛持续甲中央的环境部合作，厘清可疑污染的来源。毋过，绿营的议员对案发已经1礼拜啊，也无法度掌握污染源，感觉真不满。我们看到基隆市政府这2天以来，
不断的看到欧亚的亏钱，他基本上就是沿着基隆河的污染源去查，找到一个工厂有违规，就说这就是污染源。另外，基隆市府动用灾害预备金，补助受到影响的71000多户的市民来换净水器的离心，一户补助1000块，气候热也批评补助伤少，希望市府爱考虑民众的生活压力，金额爱搁调整。记者综合报道。有台大学生伫网络铺文讲学校寄批互伊，讲伊恐惊去接触到气流的患者，爱去照电光甲抽血检查。台大是表示讲，这是配合主管机关规定的防疫，因为有各种问题嘛无法度加讲。台北市卫生局是表示讲，目前在靠接触者，疾管署嘛讲，这是一件单一确诊的个案，毋是校园的群组。拍开有名社群软体，有台大学生发文，敢无人知影这是倒一个课？佮讲家己伫大学了，已经被通知第2摆。学生佮提出学校保健中心休假，内容是因为符合气流接触者标准，为了健康一定要接受卫教、电工甲抽血检查。他也没有实际告诉你说，你是哪一堂课有触碰到或者是接触到确诊者啊，对吧？所以其实他这个资讯也都不是很完整。看到那个还是想说顾虑一下，会戴口罩啊，在外面可能就通风就还好。台大学生表示，有放射校园技术气流接触传染事件，毋过毋知感染源为倒来。台湾大学回应配合卫生主管机关规定进行气流相关防疫措施，因为防疫措施牵涉构筑无方便说明细节。台北市卫生局回应，课例人数确诊当中，依照气流防治工作手册进行接触者课例，考虑接触者检查方便，会甲学校职场等所在合作安排接触者集中检查甲卫教。疾管署证实已经将压这个案件由台北市卫生局甲学校共同介入处理。这事件是但是确诊个案，毋是校园群组。我们所得到的讯息是单一个案哈，那所以也都按照疾管署的结核病工作手册进行相关的一个防治作为。就算感染到了，因为我们身体的免疫力就会把结核菌把它消灭掉，除非是免疫能力比较不好的病人感染到以后才会发病，那个几率不是很高，所以我觉得应该不用为了这样子而太过惊慌。医师指出，气流主要是透过喙若手传染，若挂喙暗就用预防。加上接触者无一定有症状，除了出现咳嗽、胸卡嘛、杂者症状，都要赶紧去病院看医生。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国道1号台中潭子落南路段，伫饭店点外时发生一件死亡的车祸，一台连结车甲3台轿车相撞，这60岁轿车驾驶死亡，有8人受伤。伫将摆车道吊车咧处理大家贵4个物件，嘛有轿车无注意去弄到，造成2个人受伤。事故现场规个如草场零件嘛散伫个路南的车道，消防人员到位了后，赶紧出动破坏器材加油压剪，加吊伫车内乘客救出来。不过一台半连结车卡伫个中央分隔岛，车卡搁缀一台白色的自用手客车，消防人员赶紧去车卡看情形，发现车内有3个人，情况正危急。经过车道，这台白色轿车嘛启动着当地协助路南车道救援的拖吊车，互交通煞因为安尼规个塌掉的。警消初时透早1点接到报案，国道1号170公里潭子路段路南的车道先发生半连结车，好亲像无注意到头前的状况堆弄，影响3台车，其中一个姓皮的小客车驾驶当场无性命迹象，送医急救也是救无回来。我们到场以后，就由我们的消防同仁操作一些破坏器材做抢救，一些撑开器啊、油压剪啊、砂轮机等等的破坏工具来做抢救，让伤者从车底脱困。伫金北车道离江一件事故地点差不多400公尺的所在，有吊车当地协助清理散伫涂骹物件，后壁一台白色小客车好亲像无注意到对弄，地所车头全毁，车顶2个人嘛分别受到轻重伤。有关肇事经过及噪音研判，由本大队探案分队依规定调查厘清。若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将受吊扣或吊销驾照之处分。2件意外拢总造成1死10伤，虽然是透早的时间，也是造成双向塞车超过2公里。经过点外钟，早骨会当通行。确实肇事原因，警方还阁继续调查。公益新闻采访报道。新竹县昨透早有一个80多岁阿公甲阿嬷冤家结果甲阿嬷抬死，家己打电话去报案，人已经互羁押了。
于昨日带同法医进行相验。被告经检察官讯问后，认其涉犯《家庭暴力防治法》2条1项、刑法207条1项的家庭暴力杀人罪，犯罪嫌疑重大，并认其有逃亡之余，向法院申请羁押获准。家属表示讲，阿公最近这几天亲像被害梦想症，捌去看医生。伫今仔较早，可能是冤家情绪激动，动手甲太太拍死。警方到现场的时，嫌犯嘛无法度来说明犯案的动机甲过程。伫检察官审问了后，已经放羁押咯。再来看早起有货运工会甲劳工团体去交通部抗议，因不办货运公司压价继续来抢生理，造成司机回拢送袂完，拢爱过劳上班。交通部是派代表来接受定情，嘛表示讲会来了解。安全运费，避免剥削，客货运缺人力，交通部没作为。货运工会伫交通部门口抗议，希望政府重视货运司机拢超时上班过劳的问题。工会表示，虽然汽车运输业管理规则内底有规定，驾驶逐工塞车的时间袂当超过10点钟，但是实际上因拢是超时在上班。因为资方为着趁钱，会下价计数来提搁较侪的订单，也造成货运司机一个人爱做2个人的工作量。台北到高雄。他一趟可能最少就要花个5个小时的时间。他到了从台北到高雄，他到了高雄，他还要做下货、做备货的动作。完了之后，他还要回高雄，这怎么想他都不可能是10个小时可以完成的。那除非交通部他愿意在规定上去让这些业者他可能配备双司机或之类。工会讲，即马因为司机真欠人，若是问题无改善，会造成愈来愈侪司机无想要做。建议政府应当爱和工会协商，定出上佳的安全运费保障。司机若是超时违规，资方和货物发包业者嘛，就要连带受处罚。交通部出面接定情书，讲会登去了解，和业者来协调。我会跟业者这边来做一些协调啦，然后也来做一些盘点。那像有关客货运的人力，我们事实上一直都有在跟业者来这边做一些了解，看他们现在的到底他们的这些运能够不够，或者是司机够不够啊？如果说有需要一些不管行政上面的协助，我们会都来帮忙。工会希望交通部会当负起责任，毋是干那定出规则做表面，却无实际的行动。嘛强调问题若是无赶紧解决，恐惊会互货运司机欠人的问题愈来愈严重。记者陈新东、王志光台北报道。新竹县伫东火车头前的北兴路，拄啊完工的林兴德改善工程边仔排水孔有真大的悬架差，2个多月来已经发生10外件意外，有一学生嘛骑脚踏车绊倒手骨断去，民众是要求讲乡公所要爱赶紧改善。林德顶悬规排塑胶警示告示，摕开来看，排水孔的悬架差竟然有10几公分。才拄完工的工程，伫短短2个多月以来，才已经有10外个人跋倒过。上严重的，佫造成一个学生手起骨折。觉得是说你要做好，对，因为今天是我小朋友发生，那万一别人发生更严重，那更麻烦。工程办完留个洞，然后三角锥放了多久了？都用三角锥。不管人民死活。听说有高度居然相差了将近有15公分呢，居然跟路面相差15公分，而且就在马路旁边、人行道旁边，这个是很不可思议的一个东西啊！伫东火车站头前的北兴路林兴道改善工程，全长大约1.8公里，顶悬有上百个排水孔，造成侪人受伤。伫东镇公所表示，除了会负起责任以外，也已经要求厂商爱赶紧改善。现场的这个排水格栅的这个孔洞的部分，我们也立即责成了施工厂商，赶快将这一个排水格栅部分赶快加封那我们不希望再有下一个有发生这样的一个意外事件。那我们也限期厂商必须要在12月中旬之前，必须要完成所有的排水格栅的一个施工改善作业。镇公所指出，目前工程还未验收，会要求厂商伫排水孔安栏杆尽量甲边仔切好平，向互民众一个安全的行路空间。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最近有艺人批评讲，咱台湾超速翕相机密度上悬，真见效。内政部是表示讲，目前是有1809个超速的翕相机警政署会来检讨。今仔早起，交通部长陈世凯伫立法院嘛表示讲，说超速翕相是地方政府的权责，设立地点佮超速的规定，卖甲地方政府做伙来检讨。
路边挂告示牌提醒赛车人附近有测速翕相。台湾都会区车流量大，最近被批评道路测速翕相密度伤过悬。这次伫反映交通委员会交通部长陈世凯强调，这测速翕相会位置，环照伫地方政府知影伫维持质疑，源头是道路设计问题。没有一个科学的标准跟数据去支撑说为什么要降为50，降为40，而造成大家就认为说政府抢钱。台湾的道路的设计跟速限的规范，当然有一套标准。如何确保这些安全改善的目标跟措施能够落实？考核跟查核的部分，中央还是会持续来做了。好，虽然说道安3.0之后会有一个区域中心。陈世凯强调，道路速限有一定的遵照原则，对道路设计公路体系已经真侪摆检讨，暗过也承诺会联络地方政府，针对道路设计甲测速设置会全面检讨。真正需要减速的路段，不是只有去靠罚单，应该是要更靠这个我们的交通工程，然后透过罚款作为一个财源，把钱用在改善路口的视距，增设无障碍人行道。议会也点出，即马罚款收集分配办法，地方政府应提75%，暗过今日其中12%民众应该优先执行交通执法甲交通安全改善项目，配合建立出动监督机制，确保项目执行合理。开始启动这方面的讨论。那不过因为就是这个是比较早期的规定，那跟现在的那个财政纪律法还有地方政府实际运用的情况有一些不同，所以大家还有一些不同的意见。针对测速相机是不是伤过济，内政部也表示，全台测速相机设备总共1809个所在，警政署鉴定设备设置甲调整标准态度不合理的执法地点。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从日开始到今仔透早，第2作战区头一届到台东的太麻里溪出海口来进行实弹的射击演练，嘛展示咱国军有组织敌军登陆东部的战力。透早6点外，国军第2作战区伫台东太麻里溪出海口火炮实弹射击演练，国营编制机枪向海面可能的敌军射击。了后，迫击炮、榴弹炮加 M6防战车也展开对海边射击，场面亲像是真的共款。第一天刚开始的时候，就是突然觉得窗户在震动，然后我那时候想说，请问战争是开打吗？然后我就赶快醒来。第2作战区伫太麻里溪出海口的实弹射击演练，原本定伫11月，暗过受风台影响，延到这个月初2开始。这次演练特别邀请在地平日代表甲民众参观，大家看到国军展示各种火炮射击，除了感受战场的震撼，也对国军的防卫战力感觉真安心。我们军人还是有这种防卫的这种水准。国军战备需要，我们都需要支持。这摆国军伫太麻里溪出海口的射击演练，甲前一摆84年日本海保的汉光演习实弹射击计30年，也是第一摆伫太麻里海保演练。陆军表示，这摆成果成功开东部新的射击场，也展现第2作战区实战化的训练成果。记者综合报道。涉跨境诈骗的一寡台湾的诈欺犯，和中国的公安抓起来，伫中国服刑期满，总是透过小三通的方式，甲人交予咱国处理。互遣返的嫌犯有4个人哦，因为伫台湾犯案，互判刑，嘛已经关到加押。另外有4个人已经完成审问，也毋过本地统计讲有10个嫌犯会互送回来，也毋过落尾煞只有8个，目前是个了解原因。渡船休伫码头，旅客落船，不少人透过小三通往回海峡两岸。即嘛有民众为厦门返来台湾，不过内底乘客竟然有一个台湾籍诈欺犯，互大家真惊吓。刚好要回来的时候，就看到移民署的押一些犯人，觉得蛮可怕的。对道员他们记住我们长相的话怎么办？根据了解，这群人涉嫌做下境的诈欺，伫中国防抓到了后，已经伫当地服刑。即个去由中国的公安遣送回来，咱国部分的单位事先并无接到通知。因为他这个属于比较敏感的业务，这个事情我是事后才知道啦。车衫带回来10个人，有4个人进前都有刑案在身，伫台湾互判刑定刑，先互法家执行。另外4个人经过金门检方实行审问了后，后续交予地检署办理，不过有2个人煞走无去。OK，希望的补上去。
其实各国协助遣送回国，过去有真侪案例。不过面对中国伫关系紧张、政治等等的因素，两方共同打击犯罪机制是真恶发挥作用。这届台湾籍的嫌犯互遣送回来，敢是代表两方有机会共同打击犯罪？我只能说，就是说至少这是一个好的开始。那至于说是不是解冻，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持续性的问题。如果持续有，那当然我们肯定这样的一个部分。为学者的观点，就这届事件，无法度直接讲两方共同打击犯罪机制会当恢复常态。不过，要是来看以后交流的情形来看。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高雄有一个国小家长会会长用高利息来请人投资伊的公司，总金额超过20亿哦。也毋过今年7月开始，这受害者都无阁摕到利息，嘛无法度甲钱领回来。报案了，警方10月开始调查。也毋过，这个社区的会长早就落跑出国了。高雄三民区一间国小的家长会长洪逼出，利用家长会任命怪人投资机的公司。社区的查某人去年9月开始担任国小家长会长，因为做人海派交济手腕好，用每个月20%、30%的利息回报成人投资。拄开始受害者拢有摕到钱，大家只好斗相报，一个看一个，一直到今年的6月底，找无社区的会长才知影代志无啥对同。听到这些东西嘛，刚刚做行的啊，不应该这样子吧？1个多月前就知道这个消息啦，那时候听到的是说，有校长受害，而且那个金额可能在几百万这样子。他在那一段时间向学校请辞，是用讯息的方式，因他个人的问题，那他就是呢没有办法再继续担任。校方表示，社区的会长原底任期是到9月，伊6月底申请时，所落来就找无人。目前学校无老师受害，不过家长会成员有2位。根据了解，除了教育界以外，社区的会长阁有透过一名山求教练看线，去熟悉企业界甲医学界的人，说服因投资。7月起，陆续有人无收到钱去报案，才有愈来愈多受害者跳出来指控。初步估计吸收的资金超过20亿。高雄地检署表示，目前山求教练已经交保，不过社区的被告也未找到人。10月间执行搜索，邱姓被告于本署接获情资前已出境弃未归国，将循相关途径予以追缉。目前了解到受害者有退休校长疑似冒好家人的太太，投资的金额对几百万甚至上亿拢有。社区的会长今年囡仔拢对学校毕业，敢若是早都将后路拢想好势。6月提早辞职，7月人就出国，糟糕无款遐。检方表示，将会透过相关的管道早日将人找到。记者柯家族、柯超勇、高雄参报道。再来看屏东李港的警方，伫顶个月抓到来诈骗集团有44个嫌犯，阁有四海帮的成员，其中是有12个嫌犯罪嫌重大，欢迎裁定羁押。警方人员举钢推啊大力弄门，结果门弄开了后，哇，这个跑走了啊！看到落地窗开，发现嫌犯走去啊，调外面的监视器看，才发现这名嫌犯骹手阁真溜咧，竟然是家己开窗啊，沿大楼的壁边对3楼先爬到2楼，才对2楼跳落来1楼走去。这名查甫人是诈骗嫌犯，最后也是被警方抓到，移送法办。依法逮捕，你先听我讲完。好，你可以保持沉默，无需为被质疑对陈述。这摆行动是屏东李港分局伫11月7日到2日打击诈骗的专案行动，总共抓到44名嫌犯，有诈骗的主嫌和几位车手，找到犯案用的5台轿车、20支手机啊，另外阁有200包的毒品咖啡包。尤其8堂的嫌犯是四海帮的成员。共计查获诈欺集团6团44名犯嫌，其中更有四海帮及不良帮派组合成员。查缉总价值近1000万，经移送台湾屏东地方检察署侦办后，其中12名犯嫌犯罪嫌疑重大，经检察官复讯后，向法院申请羁押获准。警方讲，其中有12名嫌犯罪行重大，在复讯了后，予检察官申请起通过。警方嘛表示，后续会针对嫌犯之间的金钱来源，搁进一步调查，看是毋是搁有其他的诈骗嫌犯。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国际新闻来看，之前有2个国民兵伫美国华府互枪杀，一个人死亡，一个人重伤。枪手是来自阿富汗的移民。美国总统川普即马决定要来封杀第3世界的移民，所以宣布讲暂停处理19个国家的移民。国土安全部早嘛针对涉暴力犯罪移民来搜查甲抓人。川普嘛批评讲，索马利亚是全世界上落的国家，佮爱来自索马利亚的移民赶紧离开美国。大批全副武装执法的人员伫纽奥良郊区巡逻，
附近的居民徛起厝顶，看毋是势，赶紧上车离开。这是美国国土安全部上新一波的行动，要抓涉嫌暴力犯罪移民。美国总统川普按算要派国民兵去这个全美国西裔的居民比例上悬的城市。联邦当局锁定的，还佫有明年所在州的索马利亚的。1991年，索马利亚爆发内战，民众出走。了后，真侪人伫咧美国宗教团体协助之下，迁徙去这个气候真寒、劳动力欠缺的州。长久以来，在地社区之间问题未少，散车甲技师称载互这移民，加做基进组织吸收的目标。川普即马要甲这非法的移民赶走，而且佫不时大声批评头一个非洲的国会议员在内索马利亚移民。Look at their nation. Look how bad their nation is. It's not even a nation. It's just people walking around killing each other. Look, these Somalians have taken billions of dollars out of our country. 进前，明尼阿波利斯市长捌批评川普的言论是违背美国人坚守的道德。不过，川普无咧惊伊，颠倒佫讲，索马利亚是全世界上无好的国家，为遐来的人应该为美国死出去。而且，伊佫讲到民主党女性的众议员奥玛，甲美国前总统奥巴马。A lot of it starts with Barack Hussein Obama, because that's when people started coming in. We've seen him call African nations as shitholes, and so it's not really surprising. 在感恩节期间，北港附近发生2个国民兵去用枪击的事件，嫌犯是为阿富汗来移民。这个事件，让川普决定要暂停受理为阿富汗、缅甸、海地甲伊朗来等19个去用认定是高风险国家移民的申请。北港拜二发布这个备忘录，嘛明定会针对拜登总统时期已经进入美国这个国家的移民，严格审查因已经获批准福利的申请。公司新闻欧洲梅编译。失踪超过10档的马来西亚航空的班机马来西亚交通部宣布讲，伫今年12月30日要来启动搜查。接到这个个案呢，公司是表示讲，伊要来展开55天的任务，找到才需要付钱。望讲这件造成239个乘客失踪的飞机失事，会当赶紧找到真相。2014年3月初8日透早。马航 MH370 班机自吉隆坡飞往北京，飞无到1点钟的时间就失去联络。飞行机顶悬239人就下落不明，正做史上上界大航空的谜团。过去包括澳洲等等真侪国家，已经扫过南印度12万平方公里的海域，敢若找到一寡残骸，一直拢找袂到主体机身。马来西亚政府今年宣布。要搁来和英美合资的海洋探勘公司无限海洋再一届来合作，12月30开始会登到印度洋一带15000平方公里。经过分析是上有可能的海域，展开55天的超吹，而且是按照过去找到才付费的合约机制。若是有找到关键的残骸，上最达7000万美金。我们注意到了有关报道，对马方所做的努力表示赞赏。对家属来讲，这10天的时间因无法度放下，这颠倒是较严重的拖磨。有人想起迄天开始，因着无好好困过一个暗暝。若到了周年的追思会，敢会使伫咧残骸展区头前点蜡烛，写着继续超吹的理由，提醒外界这件代志拢也未结束。真侪国家的家属批评，当年真侪国家的对待，也佫有违宪的研判，甲决策的流程，拢有真侪疏忽。才会失去关键的黄金时间，希望这届会使找到飞行机。There is no closure until the plane is found, until we exactly know what happened to the aircraft and to our loved ones on board. Yes, it gets tougher every year because we are all expecting, some answers. 马来西亚政府讲，会伫这55天伫深海超吹，专程掌握进度，然后找到碎片。第一时间会通知家属甲相关国家，这10多天来 ，MH370 班机失踪，互全球航空安全甲跨国救援机制受到质疑。若这届重新超吹，敢会当找到答案？大家拢在看。公司新闻郑威林编译。去年12月初3的半暝，韩国前总统尹锡悦雄雄宣布讲要戒严，也毋过无偌久，随后国会撤销。尹锡悦嘛互判刑，即马搁关伫监狱。代志晚一登落，现任的总统李在明宣布讲要甲12月初3这日定做是国民主权日放假一日咯，嘛强调讲会来对当时支持戒严的官员追究到底。빛의 혁명으로 탄생한
국민 주권 정부는 우리 국민의 위대한 용기와 행동을 기리기 위해 12월 3일을 국민 주권의 날로 지정할 것입니다. 2024年12月初3半暝，迄当阵的韩国总统尹锡悦主张，以共同民主党为主的在野党已经正在受北韩影响的反国家势力宣布紧急戒严。不过国会是宣告戒严无效，早期除了追究官员的责任，尹锡悦伫咧2025年1月甲4月也被逮捕并且弹劾下台。但是尹锡悦政府的恶梦也未结束，包括伊本人也看守警监司。 戒严迄当阵的国防部长金龙宪，也个迄当阵20几位政府官员拢被逮捕起诉。 친위 쿠데타 가담자들에 대한 엄정한 처벌은 그 시작입니다. 韩国朝鲜日报报道，执政党内面即马有声音，认为尹锡悦所属目前上大在野党国民力量党是强谋戒严的势力，应该解散。 另外，韩国政府伫11月也决定，凡是被认定加戒严强谋的公务人员，将会被立案调查听诉。有韩国媒体认为，安尼先会激化政治对立，不过政府敢若正坚持未改变做法。也若对这份情势愈来愈深悬的日本甲中国对立，李在明初三伫咧记者会上讲，应该找寻各方拢会当和平共存的方法。 일본과 중국이 갈등을 겪고 있는데 우리가 한쪽 편을 들거나 그렇게 하는 것은 갈등을 격화시키는 요인입니다. 李在明也讲，若是需要韩国伫咧日本甲中国之间做中人，韩国正愿意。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 过来消息，过来看国防部按说要伫桃园、中坜两江地区设轻兵器室内的靶场，也毋过地方民众是非常反对。昨暗办说明会，军方是强调讲，这个计划还未定案。市政府嘛建议军方尽量找人较少的所在，上好是另外搁再找地点来进行评估。 国防部计划伫桃园、中坜两江地区设轻兵器室内靶场，煞引起当地居民强烈的反对。初三暗时的说明会现场，火药味正大。这个案子没有定案，就是请厂商来帮我们这个评估，在这边盖靶场可不可行？想都不用想嘛，怎么会可行嘛？是，住户这么多，你要在这搞靶场，是对还是不对啊？军方说明，因应部队实弹射击训练需求，才会伫两枪训场评估新建轻兵器城内射击训练场的可行性，规划采全封闭式设计，除了会当满足规工训练使用，嘛改善传统靶场的安全风险甲噪音问题。说明会后，居民也是坚持反对。 每个人反对，哪有赞同？当然担心了，因为会有流弹的问题呀。你再怎么盖，它还是会打出来啊。我们坚决反对在这边设置靶场，一定抗争到底。面对强烈反对的声音，军方强调计划还未定案。 这个市府当然可以体谅跟了解这个军方有一些涉及集训的一个需求，还有国防的需要，但是也必须在兼顾这个民众在地的一个权益。 针对陆军团要伫两江设靶场案，民政局表示，市长张善政了解了后，认为附近主体济，国家有真侪项社福措施，无适合兴建大型室内靶场，建议军方闪开人口较密的所在，另外各找地点评估，若是需要协助，市政府原来全力配合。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台湾加热烟伫今年10月合法上市，也毋过，敢若有2间业者14款商品有通过健康风险评估的审查。中华最近是销毁3000多条对国外违法查回来的加热烟，卫生局嘛提醒民众毋若不收，烟害防治法规定讲，上济是会当罚500万。 一盒一盒的加热烟，拢是违法为国外查回来的。新形态的烟草产品出价800款，台湾加热烟嘛伫今年10月正式合法上市。但是目前敢若有2间业者14个加热烟品项加4种加热器合法。中华最近就来销毁3000多条为国外违法查回来的加热烟。那这一次的销毁的那个加热烟，其实都是来自于民众。 就是出国的时候入境携带进来的，那总共销毁的总数量是加热烟大概3114条，那加热器大概有24个。中华卫生局表示，即届为台北县、基隆县、台中县、高雄县点到3000多条违法的加热烟，拢是户籍设伫中华国人早入境的，依照烟害防治法会罚5万至500万。当时基金会烟害防治中心嘛指出，新形态的烟草商品利用包装、口味、成人肉。
角，因为较无薰臭味，就有人认为对健康较无危害，这拢是错误观念。世界卫生组织的资料说，第一个，加热烟它不会降低健康的风险危害；第二个，也存在某些特定的毒素，它甚至比传统纸烟还要高。那我们一般大众因为它没有浓厚的烟臭味就误解了。当时基金会表示，加热烟甲传统纸烟同款，拢有尼古丁会互人厌烟，嘛有焦油、甲醛、乙醛等等有毒甲致癌的物质，更加无帮助戒烟的作用。基金会嘛提醒，若想要戒烟，就要找专业的合约医疗机构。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嘉义县朴子的第一市场大楼拢有奥多摆徛入来市场，有店家是认为这实在是真危险哦。也毋过嘛有店家讲，市场的停车场长的征收，停车无介方便，若个禁止奥多摆徛入来，会影响生意。菜市仔的大楼内底，民众也是当的头家，拢骑机车来出入。伫嘉义县朴子第一市场大楼内底，这是定定看会到的代志。不过，其实大楼的门口有禁止骑机车入来告示。莫骑机车入去，因为嘛大年节是人多，人多容易造成拥挤的时呢危险会弄到，就这样子。平常时啊嘞？平常最好也不要。尽量停在迄市场外口。考虑安全的问题，有人反对骑机车入来。不过，嘛有当的头家认为，市场外口歹停车，市场下骹的停车场搁咧征收。机车袂当徛入来市场，无方便的状况之下，嘛会影响到生意。毋捌咧发生代志啦。伊徛入来市仔内，徛慢慢啊，尔他会讲拢烧咯，无可能的代志。都抑个毋捌发生安尼嘞啊。车子不能进来，我们这个市场就已经很少人呢，不能进来就没有人进来买了啊。本来奥多摆就等入来啊，因为人咧买物件有诶无方便啊。朴子市公所表示。暗算会伫市场内底规划停车的所在，嘛会请地下停车场征收工程赶紧来完工，希望会当解决第一市场大楼内底民众安全甲当下做生意的需求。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再来看台南后壁乌树林暂时的本色场已经翕烧第13天了，昨暗总算拍花。环保局是表示讲，全面来启动24点钟的监控，卖来进行拖排检测。按算明年5月会整理好势，甲地还予军方。现场有一角所在，咧拍火时，怪兽咧乌的过程，温度也悬煞搁烧起来。消防甲环保单位持续出动怪兽甲水车斗阵抢救，采用拿乌拿降温的方式处理。等后壁乌树林废弃暂时场翕烧第13天，总算伫初3暗暝11点半完全拍花。那初4到场，透早已经无声烟，这场火灾纸现场囤的废弃物将近7层楼悬，内面有焦气产生，加上现场空间有限，抢救过程较辛苦。蛮不能接受的啦，因为你第一时间虽然空间有限，但是调派的能力跟资源一定要赶快倾巢而出，而不是说人民在抱怨了，然后再来派多一点啦。里面温度很高，所以虽然是在残火处理，可是还是要高度警戒。你怕那个现在风那么大，那灰火再引到别的地方去，那就更麻烦。后续处理的部分，环保局讲已经启动24点钟监控机制，防止火搁倒起来。因嘛希望会伫明年5月进前，把这块地整理好势，献给军方。到后面可以加速是，当然我们策略上改变之后呢，用水去淹了之后效果就非常好，3天就解决。还是应该会5月啦，哈，5月，但是我可燃部分我会把它提前。但是要完全的恢复，环保局这礼拜完成招标作业，现场因为有手机加固参综合类物品，整体标案内容要重新设计。如消防局及政风处正在积极的进行调查检视，若确实呢有人为的疏失，一定会依法的就责。但若属于系统性的问题呢，也会同步的检讨流程，然后并且提出精进的方案。市会加强监视设备，有必要卖请农业局来进行农地四周围的污染检测。伊嘛坦白讲，未来面对这大型灾后废弃物管理，各县市拢着爱提早盘点土地规划处理机制，建立更加完善的防灾工作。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苗栗126县道，进前有民众看到一只山姜，喙甲鼻仔互半截的塑胶杆仔套掉的。苗栗县政府接到通知，9月时姜仔已经死了，怀疑讲是有民众装假释要来饲。
农业处是表示讲，即卖是无法通发咯，也毋过动保团体是呼吁政府应该赶紧修法来阻止饲流浪动物的行为。路边搭起的狗仔有一只姜仔，喙含片，互半截的塑胶杆仔按掉咧，互看到了后随走去。标着关一直了县道27公里，头屋乡和西潭乡的交界路边，车子有民众发现姜仔受困，伫社群平台铺文讨救兵。农业处伫车三得到通报去救援，毋过姜仔已经死去啊。接到通报之后呢，立即去到现场去做勘查。那这只山羌已经倒卧在我们道路的水沟旁。经发现已经停止呼吸了哈。农业处检判可能是好心的人饲流浪也是野生动物，甲塑胶杆仔刮开底食物放伫遐，姜仔喙含片卡伫杆仔内底，阻碍伊食食含喘气。动保团体认为讲，伫野外饲流浪动物会严重破坏生态，政府应该重罚这款的行为。动物可能会为了吃这个东西，然后头就埋在那个保特瓶里面。被喂饱的流浪动物基本上也会追其他的小型哺乳类动物或是鸟类。不重罚这些喂食流浪动物的行为，那这个状况可想而知就会发生。猎物流至在山林或随意乱丢，避免野生动物误食，影响生态也破坏环境。随意弃置垃圾，按照废弃物清理法规定，可裁处1200元以上6000元以下罚锾。苗栗县府表示，目前伫室外饲动物无法律通罚，不过若造成环境垃圾，会当按照废弃物清理法罚行为人1200到6000块的罚款。若是民众发现野生动物受困，会当赶紧通报1999处理。公司新闻采访报道。高雄为着要防灾有设20来个扣水池，有降级平台，也毋多个民众反映讲回啥啥拢看无。这里表示讲，因会来调整，会用较好理解的文字来提供解释。大雨小透未赴，地风池强要满出来。去年凯美风台雨量致使高雄当时25个地风池全部满水位，真侪行政区淹水严重。虽然水利局有设监测平台，显示下水道水位地风池的低水率顶即时水情，不过民代讲平台资讯有限，阁看无。有些地方它只有提供数据，但如果你不是水利专家，只是一般民众的话，你光是看它可能-0.3，然后正5点多等等的，其实你真的不知道这个时候我到底该跑还是该去放下我的防水闸门。除了照顾上专业民众看无，监测平台嘛毋是每一个地风池拢有即时监控，像讲公山溪淹水的所在，电波溪地风池，一个有画面，一个无画面，三面的石泉甲本安地风池拢无监控，敢若提供地风率，同款溪淹的本河里，里长讲监控不足。叫他提供再多几只，不要说只有一只，20几秒再换一个画面啦。本河里只要遇到海水涨潮的时候，可能制洪池那个功能就排不出去了，往我们这边灌了。要挖更多的制洪池来装水了。制洪池监测影像是采最低的视角，也就是最先积水的地方哦。那画面的旁边也会提供制洪池的水位标示哦，可以及时呈现制洪池水位，供民众了解蓄水的情形。民代甲里长建议增加地风池即时监控，甚至模仿其他县市提供下水道监视画面，互民众信期会当即时掌握水情。对这代志水利局回应，未来水位机会机动调整位置，依照需求布置。水位资讯嘛会改做民众较好理解的文字表达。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云林的草岭今年7月嘛，因为落大雨，崩山湖的水有溢出来，中央即马是核定1700万的经费，要展开2档的计划，要来加强崩山湖的预警甲防灾。今年7月初，中南部一直落大雨，造成云林古溪草岭川发生土石崩塌，正做崩山湖。经过第4号分署空中点遐研判，崩山湖跳水量比阿公店水库较大，恐惊对水尾船啊造成威胁。好在自然引流者解除危机。5次的一个就是发生就是堰塞湖的一个情形呢，也在第3次的时候有一个人命的一个灾害哈。那这样的一个惨痛的一个经验的教训，然后我们已经有10年的资料了。那现在我们因为这个就是花莲的马太安的事件，所以我们又跟中央在争取了一个经费。为建立更加完善的防灾机制，中央已经核定1700万经费，针对草岭地区崩山湖启动2年计划，包含说水位计、爆发检查、会勘检视周边安全、加强清水溪水头、放纳地理等工作。
堰塞湖哪一天要形成，我们不知道。所以我想，我们在整个在透过科学的分析，以及我们在整个严谨的监测之下，我们必须要有建立一个好的机制，一个保全对象的一个框定，好，这对我们后续的应变计划的一个修订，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参考数据。云林县政府表示，过去10年水利署甲云林南投县政府针对草岭崩山河周边水文地质、防灾甲救灾拢相关配套措施，会照105年模拟成果范围进行保全和造册，后续搁照中央竞争模拟结果滚动式检讨，来强化防灾整备。记者综合报道。宜兰县头前有一个工地最近挖出真侪插头甲灰仔，有文书工作者怀疑讲，这可能是头围港时代的遗迹。所以通报文化局，也毋过文化局长现勘是认为，这应该是早期的水流查尔，互文化界是真不满。即马文化局是强调讲，明仔载会过来进行现场的会勘。工地有一大堆查，伫个文书工作者眼内拢是宝。头城即搭建筑工地，最近咧挖地下室的时，伫个纳米深的所在发现遮的查，顶面有草色。甲刀啊烤过的痕迹，可能是过去头城头围港时期留落来的古存。现场嘛有灰鸦片，马上通报文化局。我们后来近看的时候呢，有看到一些绳子，那有一些构件其实更明显。那我们就初步判断，这个其实它就是很明显的，就是一个船的一个结构。文化局初三到现场会勘，确定这个查应该是早期的大水查，无虾米文字隔值。引起文化界议论。迄天下晡邀请考古家柯水金到现场会勘。以人为的痕迹有包含啥？吼，用刀下，用擦甲擦。柯水金认为这个查毋是大水查，有文字的价值，放伫个工地风吹日晒，恐惊会歹去。爱紧抢救，甲建商协调，先甲查刷去伊伫个中兴文创工作室保存。文化局大水查的讲法嘛，伫网络引起文化界的谴责，认为文化局爱慎重调查。他能够这么迅速的就判定说它不是文物的，感觉到非常惊讶。现在更有进一步有那个文物可以证明这个地方确实是头尾港的部分，没有什么好争的。头城镇市区伫个日本时代，互人认为水路发达，有头尾港船只停看。文书界目前对港的存在有共识。毋过，确实的地点伫倒，稍有争议。那这个查会当当作古存，是头尾港时期留落来，就算是头摆伫头城，有这个文物出土。这个部分，我们明天也会请考古专家学者来给我们做一个判定。文化局目前未阁有大水查的讲法，敢若表示初三会勘有问过几哪个文主委员，若遐个查是虾米构造物，初五会阁再调集考古专家学者判定。嘛会运转去文化局做适当的保存甲处理。公视新闻采访报道。生活中常用塑胶放物件，有可能会甲塑胶微粒食落腹肚。台大研究团队嘛发现讲，食伤济塑胶有粒恐惊肝会出问题，得到肝癌的几率嘛会变悬。伫办公室想要啉茶米真方便，茶包摕出来红茶、乌龙茶拢有。毋过，国外研究指出，茶包外口的塑料会产生11个塑胶有粒仔。毋但是茶包，试讲，就连你去超商买一罐水，拢会甲10万挂粒的塑胶有粒仔淋落去腹肚。不管是过去的立体茶包，或者现在的平的，只要是它还是这个塑胶的成分的这个包材，你在经由这个泡制的过程，自然就会溶出。为着要了解塑胶有粒仔对身体有啥物危害，台大工卫系用动物做实验，发现讲即寡塑胶有粒仔会互胃肠吸收了后，甲塑胶的毒性传到规身躯的器官。干了3个月时间，实验的鸟鼠已经有肝硬化、胆固醇、血糖无正常的情形。研究人员也发现，若是严重的话，有可能会变癌症。阮搁做另外一个，就是讲，伊会看到讲，伊会影响到伊的肝，伊的肝内底迄个咱讲个肝功能，可能造成这脂肪肝。你也知影脂肪肝搁过来变安怎嘛？慢性肝病啊，肝纤维化、肝硬化、肝癌啊。台大工卫院表示，塑胶有粒仔已经充满伫咱的生活，要安怎预防？上好的方法就是家己早环保碗碟仔、甲杯仔，爱地球嘛顾身体，以减离顾。记者李亚轩、林秀凯台北报道。
今年是总统直选30周年，咱台湾头一任的民选总统李登辉对推动台湾民主化有正大的贡献。有民间团体就呼吁政府应该赶紧设李登辉总统图书馆，来当作是民主转型的研究基地。已经过身的前总统李登辉是台湾1996年第一任民选的总统。第一任内上大的贡献就是推动台湾民主化。李登辉和美国新闻周刊合作民主先生。今年是总统直选30周年，真侪台派团体开记者会指出，台湾敢若有纪念独裁者的纪念堂和园区，却无民主纪念馆。因认为李登辉的民主贡献是研究台湾民主化的公共资产，呼吁政府赶紧成立李登辉总统图书馆。恁都讲台湾是自由、民主、人权、法治的国家咧，恁那我都用阮一个杀人魔放在恁的首都，大家若去里面内底参观，拢爱这个头拢爱压关关。台湾长期面对中国的渗透和武力威胁，台派团体认为，虽然赖政府有决心要加强国防的战略，不过以台湾做基础的文化和政治战略也阁真无在。应当透过国家级的总统图书馆，完整保留李登辉遗留的民主资产，以民主台湾去对抗封建的中国。面对到中国所谓同文同种、两岸一家亲的这种民族主义的框架，我们是需要一套强力而且基于台湾主体价值的反制叙事。设立李登辉总统图书馆，它可以保留历史的记忆，让全世界深刻理解台湾如何从威权独裁的体制，成为一个强韧、进步而且拥抱普世价值的自由民主国家。在威权转型的过程之中，教育常常是第一线的启蒙力量。李登辉图书馆的成立，使台湾拥有一个可供学生、教师与社会大众共同来学习的公共平台。成立图书馆是前总统李登辉的遗愿。台派团体认为，目前上大的困境就是政府的决心和意志无够，因希望透过李登辉总统图书馆的设立，通甲台湾对威权走向民主时期重要的官方文件和历史变作公共资产和民主转型的研究基地，嘛通让每一个现代的台湾人了解民主的重要性。记者卢尚如、郑准由台北报道。今仔各地受到东北季风影响，台北市是出现11.9度的低温。气象署嘛提醒讲，东南部早暗的温差会到10度，所以就要穿好些哦。拜六开始，东北季风减弱，各地温度就会豆豆回升。也毋过后礼拜一又有一波东北季风会影响台湾。今仔下半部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1度。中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5度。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6度。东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2度。外岛地区上低14度，上悬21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